白军接连发生事故，引发了信任危机，要求放宽，但是征兵的数量仍旧是直线下降，近视啊，600度以内竟然也能开战斗机。本期视频我来为您解析。大家好，这里是东东呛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当天晚上的6点左右啊，在台湾，53岁的赖姓男子驾驶游览车，搭载着23名台军，在3号公路屏东路段发生了这个追尾事故，导致呢司机受伤，并且呢受困在驾驶座。那原本这23名台军方的人员呢，是准备前往这个仁寿营区参与演练的，只是呢因为事故啊，最终是延误了。其实按道理来说，台军人数不算多，再加上呢美国长期对台军售啊，台军的这个机械化程度也不算低。那为什么这23名军人在参与演习的时候还要乘坐民用车辆而不是军用车辆呢？事实上，这就暴露出了台军的几个问题。咱们首先来说啊，此前台军的这个机械化程度确实不低，但是装备呢却非常老旧。比如说1958年开始引进的这个 M41 沃克猛犬轻型坦克，这种坦克在其他国家那绝对称得上是老古董了。然而至今台军仍然有50辆这种坦克在服役。那为了能尽量的延长使用寿命呢，台军还安装了这个 M32K1 主炮，这个换装了这个康明斯 8V7T 型这个柴油机和新型的悬挂，命名为 M41D 型。至今这些坦克仍然在二线的部队服役，堪称是行走的活化石。关键是这个装备还不是台军最老旧的，目前台军当中仍然有75辆霞飞轻型坦克在服役，这可是二战时期的老古董啊。咱们此前就说过啊，这个最近台军事故频发，25号的时候，一架这个 12K 预警机在降落的时候，起落架发生故障，飞机是冲出了跑道，机腹与地面摩擦，整个机体损坏严重。24号呢，一辆登陆艇在执行运输任务的返航的时候，因为船舱进水沉没。那再往前呢，海军陆战队有一辆这个悍马车刹车失灵，撞了电线杆。同一天，还有一架 OH-58D 直升机是紧急迫降。在短时间内啊，接连发生了这么多起事故，已经不能用意外来形容了。事实上，近些年台军的这个兵员素质和训练水平已经是饱受诟病，而且少子化问题啊十分严重。根据数字显示呢，这个今年台军招收飞行员标准是一直在放宽，体检视力标准已经从两眼的裸视0.8修正为了0.6。那换句话说呢，就是台军飞行员只要近视啊小于或等于600度，就能当飞行员。数据显示，这个台军为装备从美国购买的这个 F-16V 战斗机，在最近的3年一共招收了587人，但是空军的人员仍然远远不足，所以呢才会出此下策。台军自从2000年以来，逐渐的废除义务役，改为全募兵制嘛。但是目前台军这个适龄青年只需要进行4个月的军事训练，就会纳入后备役。这显然是远远不够的。可是即便如此，这个台军的士兵数量仍然在不断的缩水，而为了吸引年轻人啊，军方呢更是不断的放宽政策。这个官兵体能测试标准已经很低了，而且气温只要超过33度就不用进行各种训练。义务役这个士兵服役期呢更是只有4个月的时间，严重不足的训练再加上美国早就已经弃之不用的那些老旧装备，这是台军事故频发的主要原因。可是即便如此呢，这个台军还是招不到人。而为了解决这一问题，台军在今年的8月份是提出了这个征兵预告修正案啊，将体重一栏也给放宽了。此前呢，台湾军方征兵对于身体素质的考量主要是看这个 BMI 值，也就是身高体重比。那原本呢，台军只征召 BMI 值在17到31的适龄男性，如今呢，已经把这个 BMI 值放宽到了16.5到32。那是什么概念呢？举个例子啊，一名身高1.70米的男子，体重只需要满足在47.7公斤到92.3公斤之间，都可以成为台军的征召对象。可是数据显示，今年啊，这个台陆军专科学校新生报到率仍然是创下了历史最低纪录，报到的人数只有200多人，比原计划招生的这个1009人差了整整4%。可见岛内年轻人对于台湾当局是什么样的看法了。